哈曼卡顿，我真要和你们这些锅碗瓢盆拼了！还有杯子，刷到网友用8个蜜雪冰城杯子手做成的8D 环绕音响，并配文不是哈曼卡顿买不起，而是蜜雪冰城更有性价比。别的不说，这8D 环绕听起来是真不错。甚至还有不需要8个的，2个杯子效果也是嘎嘎好。人类对小雪的开发程度果然不足10%，哈曼卡顿官方也是闻着味儿都来了，能让我睡一天好觉吗？心理委员，我心里不得劲儿。想起之前网友的手搓音响，从最开始的2个纸筒升级成 N 个桶，1个锅，2个杯子，4个碗。接下来降低音量，聆听官方破防的声音。你的恶意我心领了，再艾特我把你们都杀了，甚至气得自己用纸筒和碗来复刻做比较，本以为评论区能夸夸自己，结果那个纸筒能不能上架店铺的，真的很稀有。哈曼卡顿自己做，我做了半天呢。严重怀疑官方每天2眼一睁，啥也不干，就是在网络上破防。